的讲义嘛，哈。有。我跟各位介绍一下哈，总共有八本，对不对？对。那每一本上前面哈，右前方封面的前方这里哈，写的就是这一本里面所要讲的，就是讲这几句话。哦，这样你就知道哪一本是在讲什么了。哦，好，那这个心经哦，总共260个字。哦，经文里面260个字，如果加上经名的话，总共才268个字。那其实哦，我在一年多以前在三年级讲过，讲了六个小时啊，今天只有2个小时，有20分钟，所以就要浓缩了。哦，浓缩。所以呢，今天啊。各位如果听了觉得还可以接受的话，是讲义写得好，还有各位的根基好，哦，不是后学会讲，是讲义好，各位的根基好，哦，那如果今天讲得不好的话，啊，请别，不是写讲义的人的问题，是讲解的人的问题，哦，也不是各位的问题，哦，那所以我们到餐厅里面去吃饭的话，你如果觉得这一道菜很好吃，哦，其实它有两个最重要，不是那个炒菜的人他很会炒菜，是那个帮他准备菜的那个人很会准备，还有那个品尝的人他很会品尝，所以才会觉得那一道菜很好吃。哦，那后学今天担任的是啥？炒菜工课而已，这是本工课啊，厉害是传菜的人，就是写讲义的人啊，甲各位吼，你有法度品味的人。哦，所以呢啊，希望我今天讲了不好，大家稍微包含一下。好，那我们现在就开始来进入，因为时间没有很多了，请各位来看一下我们这个心经的第一本，就是这一本第一本。这个哈，我们读一本经典哈，最重要就是先把那个经名把它了解一下，哦，经的名字把它了解一下。哦，那这样后面看得到吗？写这样可能电脑会挡住。哦，会吗？可以。哦，好，各位不用担心，我不是写错了，说我今天讲心经怎么写成金刚经，不是，我是刻意要写金刚经的。好，来，我跟各位介绍一下这个心经，它的这个经，这本经的名字是怎么什么意思。哦，我用金刚经来解释。哦，我们如果一般我们是简称为金刚经，对不对？那其实它的名字叫金刚般若波罗蜜经。哦，为什么叫金刚般若波罗蜜经呢？它还是在强调般若。哦，这种般若用咱中文，因为这个般若是一个印度文，是印度文，哦，所以尊重不翻成中文，但是它的意思就是什么？妙智慧，就是妙智慧。那金刚经呢，啊？金刚经它，你看金刚经这里，这种妙智慧像金刚那样的坚力，金刚你就把它想象成钻石的好啊，钻石是不是让铁来挂玻璃，对不？是不是可以拿来割玻璃？所以钻石的硬度是很高的，对不对？所以这个般若哈，那个亲像金刚钻石，看你坚利的，诶，这个智慧哈，这个智慧啊，什么叫做波罗蜜呢？啊，这边是啊，那心经的心爱讲波罗蜜多呢，是啊，差几厘多呢？其实波罗蜜就可以了，多呢，这个字没有什么意思。就是像我们中文的说知乎者也，哦，焉或者是哉，
哦，善哉善哉，那个哉哉有意思吧？没有意思哦。所以其实叫波罗蜜，就是什么意思呢？像金刚波罗蜜，波罗蜜就是到达彼岸，到达彼岸，用像钻石遐尼坚利的智慧来修噶到达彼岸的一部经，或者金刚经。哦，啊，金刚经的名，大家若了解，咱就过来看。心经，哈、哦，般若就是智慧嘛。伊经常讲这般若哈，就是梵文，它不翻成中文，不翻成中文，伊就是智慧，哈、哦，智慧。啊，你看，般若蜜多，我讲这里多无意思。般若蜜甲般若蜜多其实是共款，迄、那个多是其实语助词呢，无意思，就是知乎者也言的尔。所以呢，你看。法界是安尼，即个心经吼，心经虽然讲是262，但是心经是600部的大般若经的精华浓缩啊，精华吼、哦。你看，伊讲，即个金刚经，我解释你就知金刚经的意思是安尼啊，像钻石遐尼坚利的智慧，会当修到彼岸的一本经，叫做金刚经。啊，那心经呢？你看心经吼。你讲嘛是破戒啦，破戒就是智慧啊，吼、哦。波罗蜜多甲波罗蜜多同款意思，就是修到彼岸，吼、哦。啊，重点是心经哦。啊，所以我要解释，要怎么来解释它呢？心，这本经重在修心。啊，你讲大家所有的修行都在修心，对，没错。它这心经就是心要经得起一切的考验。心要经得起一切的考验，不管是顺境或者是逆境，心都要经得起考验。心如果能够经得起考验，你说为什么逆境我就知道经得起考验，顺境也要经得起考验吗？当然要咯。顺境如果经不起考验，你就会觉得这个地球好像没有地心引力，你人的整个都浮起来了，对吧？所以呢，顺境的是哪一心？足多人会迷失伊，所以要考验咱人的人，不一定是干那逆境的，顺境嘛在考验咱。足多人吼、哦、倒去就是啥，顺的心去倒去的。哦，所以你的心要经得起一切的考验，你就有什么？就有般若智慧，就有般若智慧，你就能够修到彼岸。安尼有清楚无？你的心乃咱经得起一切顺境逆境的考验，你就可以怎么样？有般若的智慧，可以修到彼岸。所以这个心经这个名，诶，意思精明的解释就是这样子。哦，啊，这个呢，这个般若哈。就习讲师因呢，今讲在看这福建人的，这般若吼，在佛经里面讲了很多啦，哦，什么你今麦看这个讲义就是文字般若，你看佛经，伊用文字来叙述，和你的增加你的地位，叫做文字般若，吼、哦、啊，文字般若，伊讲，我比如讲，文字般若了，还有一个观照般若，上面说观照般若，讲咱讲人性是苦啊。啊，人生是苦，啊，我就去想，哦，有影真苦呢，有时安尼都生老病死，真的很苦。然后我就要怎么去关照之后，我就会有，会自己什么行为有偏差的时候，我就会做一个调整。有这样的智慧叫做观照般若。然后呢，你又要证到什么？你又要证到最后你所要的，叫做实相般若。你要爱迄个结果，迄个目标。或者实相般若，我讲文字般若，吼，啊个观照般若，啊个实相般若，还有方便般若，哪一个法师，哪一个讲师，他如果讲的很好，代表这个讲师这个法师他有方便般若，伊发动用伊语言，经过伊解说，互你对迄个文字会当更加了解，安尼即个讲的人有方便般若无？有，它有方便般若，所以般若有这么多种。如果要请各位把它记住的话，你会觉得我记不起来呢。文字般若还好像还比较好记，实相般若要解释给各位听就很难解释了。
但是我今天给各位讲哦，我用一个这个讲义里面有这个波子哈，这个波子用一段，咱大家人足紧就会使记起来啊。这上面做波子智慧，上面做判决智慧，就是讲注意听我这边讲讲，就是讲你一世人，你不管遇到什么代志，自从你捌代志了后，一直到你老，你所有你经过的代志，不管顺境还是逆境，你的心肝内拢足自在无挂碍。安尼，你这个人就是有波罗智慧。安尼，这个解释容易记住无？阿伯跟你讲，那文字波罗，那佛经上面的解释，那是很难让你去很快把它记住的。但是用这样子的去把你叙述的话，你说。哦，什么叫做波若智慧？波若智慧原来就是从我懂事以后，一直到我年老，我一生一定会经过很多的考验嘛。哦，顺境嘛，甲我考验我这个人是不是会嚣掰无？哦，逆境嘛，考验看我这个人是不是很容易挫折感。所以有顺的考验，有逆的考验。啊，但是你经过这么一个考验，你的心原来拢无什么影响。拢无代志，安尼你这个人就是有波折，真的，你这个人就是有智慧。如果说你说稍微一点事情，你就经不起考验，哦，经不起考验的人会有波折智慧吗？稍微有一点逆境，你就挫折了，哦，你就有什么不满啦，哦，怨叹啦，哦，啊是去怨天尤人，啊，这个人是无破解智慧，有破解智慧的人，伊就会去。转那个念头，伊感觉什么代志对伊来讲拢无事，都没有事哦，什么来都没有事啊！这个人就有般若智慧啊，所以呢，你看心要经得起一切的考验哦，经得一切的考验，能够让你产生般若智慧，让你修到彼岸的一本经，叫做《心经》。这样可以理解哈，我这样的解释可能跟你听其他地方的解释会听起来好像比较方便去理解啦，哈，方便去理解。为什么？因为我在跟有些人分享这个经典了哈，已经有超过十年的时间了。那大部分来会来跟我一起探讨这个经典的人，他都是认为我的解释哦，因为我这人没什么学问。无什么学问，但是我有法度解解说甲互人听有，吼、哦，互你较难的经典，我有法度解解说甲较浅落去，互你听有。因为经典会作一种解法，会当解较深，会当解较浅，但是爱对机，对你的根基，吼、哦，你爱强调的啥？不管什么根基，你爱互伊听有。你若听无，你讲这本经偌好，无效，迄拢无效，爱互你听有。我你听好这样好、哦、所以呢，你看看我们现在是不是把《般若波罗蜜多心经》这个经名已经把它弄得懂了嘛？哈、哦，那怎么叫做波罗蜜多？这怎么叫做到彼岸呢？到彼岸就是咱是讲佛教最爱讲的讲啊，去个西方极乐世界。哦，那其实呢，我在解经的时候，我会跟我的学员怎么讲？说你要到极乐世界，你不是到你人没有的时候才去极乐世界，你现在就要去了。你现在每天如果过得不快，你说你将来死了之后你会到极乐世界，那是不可能的，对不对？你现在每天要过得很快乐，过得很快乐，你就已经在极乐世界了。你现在每天过得很不准，很痛苦，你说你死后你能够到极乐世界，这是 impossible， 不可能的啊，对不对？所以呢？波罗蜜多也是一样啊，你要到达彼岸，不是到达你要你人要走了之后你才到达彼岸，你现在就要到达彼岸了，你现在就要到达彼岸了、哦、你就现在什么什么事情都考不倒你，顺的也考不倒你，逆的也考不倒你，这样呢你所有的事情你都心没有挂碍，你就在彼岸了。那彼岸一般人会把它解释吗？三界外，三界外，咱家这么大，那是要烦恼啥？咱就是还够是伫三界内，
啊，搁伫三界内，所以三界内甲三界外，无一定讲是你看袂到迄种做三界外。你即摆嘛会使伫三界外，为虾米？你每工哦，若过了足快乐，心足自在，哦啊，有嘛好，无嘛好，食好嘛好，食歹嘛好，趁济嘛好，趁少嘛好，安尼你这心有自在无？安尼你就已经伫三界外，你唔免等到你无去啊，你再去个三界外，哦。所以呢，啊，这个叫做般若波罗蜜多心经哦。请问各位对我刚才解释这个经文有没有什么疑问的？好、哦、好好，谢谢各位。那再来、哦、我们看心经，最重要先把经文把它弄清楚，再来要解释第一句话。就是观自在菩萨、哦、请各位翻到你的讲义十二页来，第一本的十二页来，心经最重要要知道那个精明的意思是怎么样。再来最重要的第二句话就是观自在菩萨，在我们第一本讲义的第十二页、哦、那很多解释经典的人、哦、他会把观自在菩萨他给他解释观世音菩萨，观世音菩萨、哦、这样解释也很好啊、哦、因为观世音一定自在的嘛，对不对？那其实呢观自在菩萨，我说我们读经典最重要是要什么？我们读经的人我们本身能够受用，那才是最重要的。所以这个菩萨不是在讲观世音菩萨，在讲各位，各位今天都是菩萨，各位今天都很精进，各位今天都牺牲你的假期来到正本书院听后写在这边唠唠叨叨两个多小时，所以呢各位都是菩萨，修的是各位，修的是我们自己嘛。这本经我们读得懂受用的是我们自己，不是观世音菩萨，是我们自己。观世音菩萨只是我们学习的对象而已。所以呢观世音菩萨你要把它从这是在讲我们自己的，我们自己要做一个修行而且能够修得自在的菩萨、哦、修行要修得自在的菩萨。那当然观世音菩萨他是怎么样呢？他是从修这个观，这个观不一定用眼睛去看哦，是用心，用你的心去看这个观啊、观世音菩萨，伊即摆讲叫做观自在菩萨，这是伊啦，伊是修观而得到自在。那各位今天来到这本书院，大家来学习这本心经啊，也是一样，大家要修观，修这个观，用心去观，观那个人对一切，你拢感觉足自在安尼。啊，咱阁有咧修的人，啊，咱就是努力的，一个目标就是我们要做一个观自在菩萨，哦，要做一个观自在菩萨，因为自在。才能够解脱，自在才能够解脱，解脱也是个一样，解脱不是死后才解脱了，现在就要解脱，现在就要解脱。你如果说我把所有的希望寄托在我断了气的那一天，那你没有希望了，你真的没有希望。你要把所有的希望寄托到现在，要寄托到现在，现在我就什么看一切我都要自在，因为我自在才能够解脱啊。哦、才能够解脱、啊、所以这个心经、哦、就是在世上说我们这个 修行的这个功能、哦、爱修什么？你会观照，你要会观照、啊哦、你要观照，从观照、哦、你才能够什么？我刚才讲观照般若、哦、才能够证到实相般若，你要证到的那个境界的实相般若嘛、哦啊、要观什么？观自在菩萨，大家都爱做观自在菩萨、啊、要观什么呢？重点观，请注意听我现在讲，观一切诸法都是缘起法，你要看待一切的法
都是缘起法，上面有这法，不是佛经那本书，还是咱一贯道的都一本经上有这法，不是，所有一切你看得到的都可以叫做法，哦，譬如呢，我们也是一个法，你看到我，我是一个法，哦，那我呢，其实我就是一个缘起法，你也是一个缘起法，你是一面生，一面灭的。什么叫做缘生缘灭呢？就是你爸爸，你跟你妈妈，他想要有个小孩，那你就来了。这个缘是不是要好几种缘分凑足？爸爸跟妈妈想要有一个小孩，你刚好跟他们有缘，你就来了。那你是不是缘起法？啊，缘起的东西就一定会有怎么样缘灭？你百二岁到的时阵，你就爱回去啊。还有就缘灭，哦，所以呢，缘起法它没有实体性的，所有的缘起法，这家讲堂也是，这个讲座也是缘起法，这个是啥物？正本书院要去做一个讲座，哦，这个讲台，然后呢，请目光中风师傅来定，哦，啊，伊爱去买材料，啊，有人在卖这个房子了，啊，伊来定。好多种因缘凑足，才有这个讲台。这个是不是缘起法？它会不会缘灭？会啊，它不可能永远都不会坏掉的。它可能用了十年、二十年，它可能会坏掉。所以它坏掉，你不能再用它那一天，就是缘灭了。那我们也是一样啊，我们来出生那天就是缘起嘛，我们走的那天就是缘灭嘛，所以。我们也是缘起法，这个东西都是缘起法。你去看，种一丛果树，生一枝金蕉，迄枝金蕉嘛是缘起法。那无恁去甲种，伊嘛无迄个金蕉长，吼、哦。那无你去甲下肥料、压水，这个金蕉袂大。啊，较好啊，你甲挽起来，吼、哦，你甲挂起来，啊，感觉伊熟，你才能甲食掉，互你食掉，迄就缘灭啊。所以要怎么观？什么观？什么自在？观一切诸法都是缘起法，只要是缘起法，就没有实体性，都一都不是永远会当存在的，它总有一天会圆灭。咱就是安那，无法度自在，咱就是我看这个东西，我认为伊是实在的。啊，其实伊都无实在啊，伊就是缘起法面啊，是实在佛经内底咧讲实在啥，它能够永久存在的叫做实在。缘起的就是它有一定的寿命，吼、哦，伊缘灭时这个物件就无去啊。所以咱来学什么呢？观一切诸法都是缘起法，没有真实的体性，有真实的体性了，它就能够永恒存在；没有真实体性的。就不能永恒存在，你就要承认它会有缘灭的一天。你不能执着那一件东西，要让它永远存在。我们会烦恼跟痛苦，就是在这里。我们不承认那是缘起吧？包括我们对我们的家人，我们都怎么样认为他要永远，他可能要活到120岁，120岁到的时候还是一样，还是会缘灭。所以呢？我们要观什么？观一切诸法都是缘起法，所以呢，观诸位菩萨即刻为你来改改的哦，勉励改的。从今以后，我看待一切事情都知道有什么缘起，就会有缘灭。你如果能够承认，你能够接受缘起，就会有缘灭，你就不会再去执着你现在看得到的一切法。这样你的心里就不会跟烦恼跟痛苦了。像你看有些人青年男女啊，爱到死去活来，对不对？啊，等到两个分手的时候就痛苦不堪，因为那个本来就缘起缘灭的啊，这本来就是缘起缘灭的啊，啊，因为没办法了，缘起的东西它的性是空的，所以有一句话叫做缘起性空，性就是咱。缘起哈，性空，
它是空性的，它不可能永恒存在。你看这里面好像有这个东西，啊，一切没有实体性的，它总有一天会没有了。所以所有的缘起的东西，它必定是性空的，必定是性空的，哦，所以呢，我们要什么？从这个观自在菩萨这里就要去学到什么？我们要有智慧，我们要能够观，观不是用眼睛看哦，是用心去看，看什么？看一切诸法都是缘起法，你的身边的伙伴，你身边的全全，每一个都是缘起法。你的先生，你的老婆都是缘起法，你的小孩都是缘起法，你怎么爱他都一样，他就是缘起法。你跟他的感情这么深，哦，这个感情也是缘起法，这个也是缘起法。所以呢，要这样子去观，观了之后呢，你才能够有一个智慧去照见。心经里面有两个字叫做照见，什么？五蕴皆空嘛。照见是什么意思呢？照见的意思就是说，譬如说这间厝，暗时来讲，这间教室啦，拢暗暗暗，暗暗暗，你都看无物件。但是突然间把灯全部把它打亮的那一下子，你是不是所有的角落你都看得清楚？那个叫做照见，就是可以一览无遗，全部明白了，全部明白了。所以呢，我们要从学习观一切诸法都是缘起法，去悟到缘起性空这个真理，然后呢，我们能够起智慧来照见诸法都怎么样，都是空的，诸法皆空。心经里面很重要，就是要讲这个空啊，就是要讲这个空。会空的人，你的生活会过得非常自在，没有挂碍。不会空的人，你有几个亿、几十个亿都没有用，你还是会过得很痛苦的。为什么？因为钱越多麻烦越多，哦，钱越多麻烦越多。你说我就没有钱过，我希望有麻烦一点，那就另当别论了，哦，要不然呢，啊，你就要学会怎么样呢，学会能够观照，哦，照见诸法皆空，没有一个不空，都会空。所以呢，你如果能够照见诸法皆空的话，你就不会有烦恼了，你就可能解脱了。能够解脱的人，哦，能够解脱的人绝对不会是什么，不会是他有执着的人。能够解脱的人，他一定没有执着的人才能够解脱。执着的人，他就是没办法体悟到诸法皆空，他才会执着执着啊。人若执着的时候，你收不起来，你收不起来，绝对收不起来，不是你点到你就收不起来，哦，你要收，哦，你一定要修，你一定要修，你才会起来，哦，啊，你要怎样？你要学到有一天，你确实怎样？你啊，观自在，都没有挂碍，会，你都悟，彻底的悟到诸法皆空，没有什么可以挂碍，没有什么可执着的，一点起来，绝对上去的，哦。所以这个观其实就是一种思维修啦，起正智慧的思维修，安尼去思维修，哦，你知道哦。管一切法，不管心法、色法，全部都是怎么样，都是假的啦。你今天讲，卖讲你讲，你看到这些色法，连你的心烦哦，嘛是假的啦。你今天对某某前嫌，他的感觉是非常好，这是不是属于心法？但是可能有过了一段时间，你可能会有跟他有一个小芥蒂。你就对他会改观了，你就认为他不那么 OK 了，对不对？那你那个对他的看法是不是会改变？对呀，啊，所以不要太相信你的现在所想的。你以前在用 iPhone 5，对不对？现在 iPhone 5拿给你要用吗？你不要用，对不对？你说你要买 iPhone 15的，是不是这样？这个都是延期法。哦，所以只要悟到这个，哦，你什么都能够放下了，什么都能够放下了，不会再执着了，哦，所以观自在菩萨就是在讲我们，因为要修的是我们，今天来听课的人是我们，要成为菩萨的是我们，哦，所以我们要观一切都要自在，我们要观一切法，诸法皆空，
都是空。空不是要排斥那个有，空是在有当中你不会去执着，叫做空。哦，绝对不是外界讲我来去深山拿来，安尼我就会当空。你去深山拿来，你嘛未使空，因为只要把你放落山，你就哪，你就沦落去啊。所以空是在有的时候你能够不执着，叫做空。有的时阵未去执着，那叫做空。哦，所以观自在菩萨哈，我们都把它解释好了哈。所以从现在开始，然后我们也读到心经，我们现在心经是所有的经典里面，佛经你最常看到的一定是心经，对不对？几乎很多人的客厅都喜欢挂心经嘛。那挂的人不一定他懂心经的意思，但是今天见过各位在这边大家也共同研习之后，你回去你再看那个心经，你懂了，你就懂了哦。这个《般若波罗蜜多心经》是这个意思哦。观自在菩萨起的功能到底哦，那观一切事都要自在。哦，不管顺境逆境，我拢爱自在。哦，观自在菩萨在讲咱哦，叫咱家己要做一个观自在菩萨。哦，所以呢，从今以后，我们你家己的身体做工无工作好，你嘛爱做自在。哦，未使讲我身体无好，我健康都无好，啊，我就逐工安尼干呐唉声叹气，未使。因为这个身体是安那，因为咱的业力来。咱的业力啦，所以咱的身体有个人会较好，有个人较无遐好，吼、哦、啊！所以呢，你做讲你身体无遐好，啊，你这是有先天的业力啦。你只要多行功力的，它是会改善它的。在你没有改善之前，你就算你的身体不好，你也要自在。唔是讲我身体无好，我就无叫自在哦。所以呢，要自在，看到你的周边的亲朋好友，看看外在的所有的自然界，你通通要自在。通通要自在，通通看到啥拢爱讲不要紧。我跟你讲，自在不要紧，不是讲叫你做一个无难无难的人哦。逐天哦，啥物代志拢无咧管的，不是安尼。是有啥物考验的时，你拢心拢会啥，会当袂安尼结归球哦。你的心拢会当啊自在，会当解脱。你若心即摆袂自在，会怪你就无法度解脱啦。所以呢，咱来照安尼吼，来做一个观自在菩萨，安尼好不？好好好，我们现在把第一本经把它解释完了。我用了多少时间？35分呢。好，请各位翻到第二本来。第二本主要讲什么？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好、哦、好，行就是修行嘛，或是做事情嘛，哈、哦。那讨好公啊，我们要做一个观自在菩萨，哈、哦。然后呢，要怎么样达到我都自在，没有受影响了？你就是你什么代志，你做代志办啊，就紧就做决定，你要。经过你的深思熟虑，尤其是愈重要的决定，你要经过你的非常有理智的深思熟虑，啊，你要修行，你要对正本书院来修行，你嘛爱行得深，你也要行得深，哦，要行得深，你爱这个吼，这个毅力吼，嘛爱提出来，这嘛叫做行深，哦，行深，哦，你得你做什么，你要爱足深的思考，哦，袂使讲。小看代志，你就扑扑掉；小看代志，你就生气，安尼袂使哦，袂使。行深般若，就是讲你要修，要进入一个足深的修行的时阵，哦，你爱有迄个智慧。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你就是要有那种智慧，你才能够怎么样，达到波罗蜜多的彼岸去。哦，你一定要什么？一定要有智慧，一定要有智慧。我们刚才不是讲到了般若波罗蜜多吗？般若波罗蜜多是有智慧才能够修到彼岸去嘛，对不对？彼岸哦，彼岸你要到彼岸去，你一定要有智慧，没有智慧你没办法修到彼岸去。哦，所以呢，你要修到
彼岸去的话，你一定要有这种智慧，你要行深般若，你要修行修到这个诶，这个有这个境界，吼，啊，就一直甲进行落去，一直甲修落去的时候，你嘛是爱会智慧，爱会智慧，你才往了修到彼岸去。当你吼，你有这个智慧的时候，你就能够脱离有生死轮回的这一边，你能够到没有生死轮回的那一边去。哦，你就会当换去到迄个三界换下去大。你若到这个境界的时阵，哦，你有这个发这智慧的时阵，你有这个境界时，你就有法度啊，照见五蕴皆空。哦，照见五蕴皆空。我们来看这个照见五蕴皆空。哦，什么叫做照见五蕴皆空呢？照见五蕴皆空，照见我刚才有解释说，照见就是说。很清楚的彻悟到彻悟的就对了，很清楚的理解到，就是就一间厝拢暗暗暗暗时阵暗暗暗，就是会全部把它打开的话，每一个角落都看得清清楚楚一样。你如果能够行深，哦，你也当足有智慧的去修，哦啊，进入一个深的修行，做什么代志你拢足有智慧的。没弄经过深思熟虑的去思考，然后每个个人话切都要切，诶时阵你切的时阵呢，你就会当啦有迄个地位，有法度照见五蕴皆空，你就法度悟彻，照见就是悟彻，彻悟就对啦，彻底悟到什么？五蕴皆空。我刚刚有没有讲到说要观一切诸法皆空，对不对？那什么叫做五蕴皆空呢？五蕴哈，我们人就是一个五蕴身嘛，哦，有色，颜色的色，这个蕴哈，它是有聚集的意思。集合做伙来，吼、哦，咱人来讲吼，咱人嘛是五蕴身呐、啊，吼、哦，我们你看色，再来接受的色，想、行、识，拢总五个对不？前面第一个叫做色法，后面四个叫做心法，后面四个这个是心法，这个是色法。不管色法或者是心法，全部都是空的。你若有迄个智慧，甲升级比较深般若的时阵，你就会当悟彻到咱的五蕴，什么人的五蕴拢是空的，都是空的。没有智慧的时候。他怎么会能够接受做五蕴都空啊？然后咱这个身躯，就是色法、色法，这就是啥？地水火风哦，地水火风去组成的。地就是较硬质的东西，较硬的物件，譬如咱的骨头、咱的肩胛，这种地嘛吼，啊是肉。咱内底有这个啥？有这个血液啦、尿液啦、体液啦、吼、哦、汗液啦，这。液体列，这都是属于水大，地水火风嘛。火就是啥？啊，你有温度，吼、哦，有温度，你有体温，你才会活落去，对不？吼、哦，啊，风啦、啊，你有呼吸，所以咱人，吼、哦，风就是流动的，吼、哦，是讲咱的呼吸就是算火大。所以人讲四大，不是，所以是四大在讲的都地水火风啦、啊。不是九色财气啦，四大皆空的是在讲，你这个身躯啦，你这个身躯是有硬质的，这些骨头啦、肌肉啦，这些哦，地大所组成的，啊，甲你有血液的水大，啊，甲你啥有迄个温度，你有体温，这个火大，甲你有呼吸会流动的这个风大，咱人就是这四大去组成的啦，所以啊，你要观什么？你要照见，你要悟彻，
咱这五蕴不是干咱咱俩，所有的人的五蕴都是空的，都空的。哦，我们先来讲这个这个肉体就好啊。这个肉体，你甲看一年是不是？尤其咱即摆在座的，除了一个较少年人的啦，以外，其他上了年纪的人，你是不是觉得你一年一年的体力不行，对不对？它不是一定的，它就是会慢慢慢慢衰老，哦，慢慢慢慢衰老。所以你看你这个肉体到一定维持到哪样的境界没有啊？它会变化的，哦，所以你这个身躯，你这个设法，敢袂歹去？会呀，到时间到的时候，你就想唔爱用这个身躯啊。所以色蕴是不是空的？对不对？那其他这些心法的，我们只挑一个来让各位能够最能够理解的话，感受，感受，哦。其实这个色哈，在讲的是什么？前面的五根，哦，五根呢、啊？眼、耳、鼻、舌、身，你有没有接受？有没有？你眼睛看到什么好看的，你会喜欢，对不对？你眼睛有没有接受？所以你啊，你再来呢？耳朵你有听到好听的音乐？五月天要来台中表演，你会不会想要去？会呀、啊。是不是？是不是有接受？对不对？眼耳鼻闻到香了，你说哎，那是什么？嗯，你是不是去接受它？啊，这个臭的你就不要不要不要，是不是也是一种第三种了哈？哦，所以受是什么？前面五根眼耳鼻舌身，好食你就要加食，我歹食你不爱食。所以呢，是不是？这受者是在讲前面的五根啊，前面的五事啊，哦，五事啊。那这个想呢，在讲第六意识。想是指第六意识，第六意识嘛。你所有，你看看，你今天其实你今天看到一个东西，看到一个东西在前面，你会不会喜欢它？不是你的眼睛去判断的哦，是你的意识去判断的。你的第六意识去判断，所以第六意识叫做分别识、分别心。头前这个五根哦，眼、耳、鼻、舌、身，这哦，这拢无啥头壳啊。有头壳是第六意识啊。第六，所以想就是第六啊。哦，行呢、啊，第七意识、第七识、莫那识、执着。是呢，第八识、阿赖耶识。啊，那也是。哎、啊，你这边讲到八识嘛，讲足久的，所以我就稍微带过，哦，稍微带过，我就用比较简单的，能够各位理解的，哈、哦。来看，我说就像受的，哈、哦，感受那个受蕴来讲看能是不是空啊？我刚才讲色法的那辛苦八体节，这你很容易理解嘛，因为人会老去啊，会无去啊，所以这是空的呀、啊，对不？过来讲迄个感受迄、那个。你有一天跟一个某一个人你认识的朋友、哦、不是很熟的，你遇到他、哦、但是你没有跟他没有什么深交，看到他眼睛好像瞪你，你心里很不好受，对不对？你回去可能会跟人家讲，那某某人、哦、他今天用眼睛瞪我，他好像对我没有什么好感。结果你那个朋友对他有了解，他说啊，你误会啊，他如果没跟你解释，你也误会了，他跟你解释，人家眼睛脱汤，你怎么跟我说？所以你看，你这个感受是不是会改变，对不对？还有想，你对一个人，你对他有好感的话，你对他的想法都是好的，对。哪一天他得罪你，跟你借钱不还你的时候，你对他会有好感吗？不会，不会的。哪会的人哈、哦，是菩萨啊。啊，所以呢，想会不会改变？会呀、啊。所以这些心法还是会改变呐、啊，都是会改变，没有实在性了啦。所以呢，五蕴皆空，五蕴都空的啦，没有实体性的啦，没有实体性的五蕴都是空的。哦，你看那人就好啊，哦，啊，咱人想放不下的啥，你呐，放不下的是这个五蕴身。就曾经有人这样啊，他说，
哦，啊你跟你姐姐感情那么好，你姐姐过世你怎么那么伤心呢、啊？哦，他说不是嘛，我说你跟你妈妈过世，你好像没有那么伤心，你为什么你姐姐过世的时候你怎么伤心那种程度？你是说因为再来就轮到我了，因为我们是同辈的，妈妈是长辈，同辈的我的姐姐走了，再来可能就轮到我，所以我会很伤心。为什么？你执着无蕴身，你认为无蕴身是可以永远保持的。如果你能够照见五蕴皆空的话，你就不会对这个执着了，就不会对这个执着了、哦、所以呢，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哈、哦，你的这个心缘较深的时阵，你就会智慧，就会智慧哦。啊，然后呢，在这个智慧当中，你怎法都修到彼岸去呢？但是你哈、哦，爱看这世间的代志，这五蕴的东西，你就要不要执着。不要执着，我发现在我们一贯道的道场里面很好，顶多尤其是坤道，顶多是一个保养品而已。那社会人士不是这样啊，什么 SK2 的产品都没了，会当没了都没了，坐公车就去聊热天的味就很重的、哦、所以呢，我们在道场里面人对这种无蕴身的执着、哦、是比外面的社会人士、哦、轻很多，这是真的、哦、还有呢，譬如我们推行这个素食，在所有的宗教里面、哦、因为 我本身有这个要组一个读经的平台嘛、哦、所以我里面很多的学员是佛教徒、哦啊、也有很大的部分是一贯道亲，但是我发现一贯道亲对推行素食、哦、他比较能够接受跟执行。为什么？因为他对这种无蕴身、哦、他比较不会那么执着。那其实在佛教徒里面吃素的比例没有一贯道亲这么高，没有这么高。一贯道亲、哦、就是有一个好处，就是对这种推行素食、哦、能够做的、哦、是所有宗教里面在台湾 你能够平常能够听得到的这些宗教里面、哦、是最好的、哦、这个是很公平的看法，很公平的看法、哦啊、为什么？其实大家对五蕴的享受、哦、不会那么执着，那么执着、哦啊、在佛教徒里面我觉得吃素的比例没有很高，没有很高，只有在寺院里面、哦、参加法会的时候会这样。 那如果是在家居士的话、哎、吃素的人就没有这么多了。为什么？他对这种五蕴的享乐、哦，尤其是五欲哦，财色名食睡哦，这个食物的食哦，可能会比较放不下哦，比较放不下。所以呢，我们哦要照见五蕴皆空，五蕴皆空哦。所以呢，你看五蕴就是受色想行识哦哦。你回去在今天上完课之后回去，你再看你墙上的心经哦，你就会知道哦，五蕴在讲什么？为什么叫五蕴皆空呢？五蕴就是。就是我们组成一个生命体的最基本的元素，就是要五蕴、哦、你前面的你会对外界的、哦、那个尘啊境啊你会有所感受，那你有你的想法，还有你的执着的莫那识，还有你的阿赖耶识，有这些再加上你的身体的这个肉体这个色法，所以组成了都是有这五蕴身，都是有这五蕴身。所以呢，有智慧的时候，修行较深的时候，你就发到五体啊，这个无蕴身其实都是空的，都是空的。也如果能够这样的话，出门的话就不用花那么多的时间了。哦啊，甲无甲这么无闲哦，出门爱化妆半点钟，半点钟是保修的功法。哦啊，这个无蕴身其实是很麻烦，一天要给他吃三餐，有时候晚上还要吃宵夜，出门要拿一个什么包包，要写英文两个字的。拿着这样子再赶出门、啊、这个太麻烦了，这真的太麻烦了、哦、所以这个就没办法照见五蕴皆空、哦、是你每天那个洗身躯呢、哦、你每天那个洗身躯呢，有人家一天洗两次呢、哦啊、就又保养呢、哦、所以其实、哦、修要学什么？修心最重要、哦、修心最重要、哦、好
我们再来请各位看到，照见五蕴皆空了哈，你都发到度一切苦厄，请各位翻到第八页来。你如果对五蕴没办法把它看空的话，你会有很多的麻烦，哦。那你能够把五蕴照见五蕴皆空，我 take 这五蕴其实都是空的话，哦，你就能够免除了很多的危难，哦，很多的危难，很多的危险，你就能够怎么样啊？能够化解掉。那其实哦，这一本这个心经的讲义，这八本讲义哦，这个林教授写这个讲义，他是刻意要把它写的让人家容易看懂。哦啊，其实哦，在佛经里面讲到度一切苦厄是在讲什么？你呢？讲到让你解脱分段生死，跟什么变异生死？在佛经里面讲度一切苦厄的话，是要怎么样呢？因为你来分段生死会不会苦？苦哦。小孩子的时候要来出生的时候，以前那个老一辈人跟我讲说，念出我讲的那个孟婆汤要来，对不？什么代志拢未记哩啊？念出是学足济物件来拢未记哩啊？然后开始学，不会讲话就叫他说我讲了之后，长大的时候他来读经，就跟他讲说你要无我，因为我学无我，本来学一个我就很难学了，现在学会道理之后，要教他一句话，要无我。所以呢，你看从小的时候到大的，你要拉拔一个孩子长大的时候，要有多少的辛苦呢？所以分段生死，咱就要解决这分段生死的时候，咱即卖已经世间即做分段生死，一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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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一段一段，即做分段生死，哦，伫即个圣凡同居土内底，即个吼，即个咱即卖即个肉体即结果做分段生死，一段一百年、百二年都结束啊。这是一段一段的生死，所以这个叫做分段生死。当你若以讲佛教的境界来，迄个讲，理论来讲，你超出迄个啥，超出三界外的时阵吼，你就变异生死啊，你就变异生死啊。那为啥物？你若譬如讲你修个，这个罗汉，还是辟支佛，哦，啊，你就会断一分分无明，就证一分法身。所以呢，迄个时候你迄个生死吼，迄不是讲用生出来，迄生命不是生出来，是化出来的。但是呢，它你有很多阶梯，很多阶梯，那个叫做变异生死。变异生死，改变的变，色不异空的异，哦，色不异空的异，哦，所以度一切苦厄，哦，在佛经里面它解释的比较深，是说，因为你能够照见五体甲五蕴拢是空的。是无实在，你未去接触伊，你才有机会，怎啊？躲过啥物？躲过分段生死的这种苦厄，你才唔免过来分段生死。那基本上是分段生死哦，我们现在都是在分段生死里面，哦，都是在分段生死。所以呢，你等修到佛陀的那种境界，佛的那种境界，就没有这种分段生死了。因为到等觉菩萨的时候，就全部的无明都断尽了，就不用再一断一分无明，证一分法身，断一分无明，再证一分法身，还有几十个界呢，那个叫做变异生死。所以度一切苦厄，哦，以较浅的讲法，让你了解讲，你哪有法度五体甲你这个五蕴身是空的，未去接触你这个身躯，你就伫这个看会到，较简单讲，你就较未惹麻烦啊啦。你就看袂去惹一个危难来啦，吼！因为你如果很执着这五蕴身的话，人家稍微碰了你一下，人家是不小心的，你就跟人哦哦一下，吼！啊，稍微有一点人家侵犯你，你就说什么这个是什么我的隐私权什么什么一大堆，所以你会惹来很多的麻烦。如果一个人能够照见五蕴皆空的话，这些麻烦你可以省掉很多，所以可以度一切苦厄。人生最麻烦是烦恼障。烦恼障，吼，因为你唔好讲做，某人吼，伊人伊足好诶，当但是拢想法足上刁咧，暗时要困，搁囡仔代志拢提出来想法，你讲这种人吼是很苦的，
这种人是很苦的哦。所以一般人很容易患烦恼障，烦恼障，烦恼障重的人是他根本原因是什么？很执着无应生，他总是有一个使命感，你知道吗？我很重要啊，我孙还没娶嘞，我哎，开始嘞，我囝还没娶嘞，啥物烦恼一大堆啦，烦恼猪无坑，烦恼阿婆卵，烦恼细狗未嫁无嫁妆，哦，烦恼一大堆，这种就是太执着那个无应生，哦，太执着那种无应生，所以呢，只要能够照见无应皆空，你可以度掉很多麻烦。如果你能，因为你有所有麻烦，是你执着有一个我。只有有一个我，你才会怎么样呢、啊？你才会去有这么多的麻烦，让来侵犯到你，哦，让来骗你，哦，让来伤害你。你若卖遐尼执着你这个无因生的话，你就啊，伊若袂到一撮啊灰，哦，那有啥物要紧？你就你袂去遮济苦厄啊，这样可以理解吗？我在跟各位分享经典的时候，你如果有什么不了解的，你可以现场可以提问，没有关系。哦，我们这是非常很方便的、啊、哦，很方便，可以现场可以提问，没有关系哦，只要不离题就好了哦。好，这样第二本清楚了哈、哦。今天好像坐高铁的哦。好，请各位看到第三本。哎，十点十分嘛，哈，对不对？哈，对，十点十分下课嘛，哈。好，色粒子，色不异空，空不异色，虚想是啊。心，我们心经就是讲是四句话而已啦。色不异空，空不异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这四句话呢，五贴啦吼，你心经拢白，拢白啦。啊，上歹解释就是四句，就是这四句话：色不异空，空不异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啊、明明都两字，一字色，一字空而已，啊，分到四句话，但是这四句话我跟你讲有够难，非常难。我们来试试看好不好？你看色粒子，一般在解这个心经的人、哦、他就说色粒子都在讲色粒佛、哦、色粒佛是佛陀的一个大地主、哦、色粒佛是地慧，号称地慧第一的，伊伫大乘佛教内底地位第一的是文殊，哦，文殊菩萨。小乘佛教里面智慧第一的就是舍利弗。舍利弗听讲，哦，甲佛陀学习佛法一礼拜就开悟，所以舍利弗非常厉害。舍利弗他在妈妈怀他在胎中的时候，本来他妈妈跟他舅舅在下棋的时候，他妈妈都会输。到他怀了这个舍利弗这个小孩子在肚子里面的时候，从那一天开始，他就每一场棋都输，你就知道这个有多厉害了。但是呢，我们今天呢，解释心经以这个林教授这本讲义呢，他不往舍利弗这边去解释，因为舍利弗再怎么有智慧，没办法直接帮助到我们，只能成为我们学习的对象。那我们现在是要跟各位解释什么叫做色粒子。色粒子就是说我们人，这不是在说人高僧大德啦，修了好啦，还是什么修很好的点传书啦，还是前贤啦，还是前人啦，去挥发了后有一粒一粒的那个叫做色粒子。我跟你说那个叫四舍利，四前的四，我们今天要说的是离舍利，道理的理、哦、所以我们不是要讨论说佛那个高僧大德挥发了后一粒一粒那种白色的还是有彩色的那种舍利子，我们不谈那个、哦、那个你拿再多对你都没有直接的好处，但是你这个舍利子这里你听懂的话，你会直接受益。舍利子在这里解释是什么？你修到你的本体
现起来啊，你见性啊，也是你的色粒子所显化，哦，所以呢，色粒子其实在讲啥？咱的性，咱的体性，咱的本性，咱的本性，咱的修改咱的本性，有色粒子显化，哦，不是你莫该听对，该说对迄个高僧大德挥发了一粒一粒迄色粒子哦，不是哦，色粒子是在讲啥？咱修改咱的本性，色粒子是讲咱的本性快要见性了，哦，咱的天真本性要显化，接着有色粒子啊，哦，所以解经是什么呢？解经是可以不同的角度，深浅不同的角度去解释它，但是你不能离题，但是你一定要跟这本经的什么的精神要符合，哦，不能离题，要跟这本经的那个精神要符合，所以林教授在这边的解释说，就是说我们既然前面也讲到啊，度一切苦厄啊，度一切苦厄就是已经都无烦恼自在啊嘛，吼、哦，解脱了嘛，吼、哦，所以呢，咱迄时阵吼，咱都一定会修到有色粒子啊，咱的自性就是啊，会显化啦，自性可以显化啦，所以这叫色粒子，哦，色粒子吼、哦，所以呢，咱人如果你若个烦恼痛苦，吼、哦，拢袂挂伫心肝内的时阵，你修到的时阵一个。观主在菩萨的心，你才有机会修到彼岸去。你那个时候，你才会能够有色粒子，你才能够有色粒子。但是我在讲啊，你说我色粒子，我死了之后，我就一定能够丧失舍利吗？我说这个，我不敢跟你保证。等到你那一天，我才知道。为什么？因为这个跟那个没有关系呀、啊，没有关系呀、啊，因为不一定是。高僧大德就烧出来就一定有色粒子啊，但不一定啊，哦，不一定啊，所以那个事项上的不用去太重视它，你要从道理上去探讨它，才能够对你有受益啊，对不对？你要修到什么？修到你度一切苦厄之后，你能够有色粒子，你的祖先也让显发出来，用佛经来讲话讲，你也让见性，你能够见性，所以这个叫做色粒子。哦、所以色粒子呢，是那你自性修个清净啊，安尼做有色粒子，你的自在啊，安尼做有色粒子，哈、哦，这是一种实相显化。那这样色粒子清楚吗？好，再来要讲那个最难的，哦，最难的，那就那四句话：色不异空，空不异色。色，简单解释的讲，看得到的东西，有质有相看得到的东西叫做色，哦，叫做色。那空啊，表示没有，对不对？那色不异空，伊这个心经内底是先是讲色不异空，空不异色哦。不要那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哦。所以咱爱来成功，色不异空是啥物意思？色不异空，就讲有质有相的东西，它也会变为没有，伊嘛会无去。你即摆有足济，你即摆财产有十亿，你嘛免烦恼伤早，因为你莫出到一个无好的子孙。一般给你摆掉，好、哦，你今仔钓到威力财，还是钓到大乐透，钓到亿万，你嘛唔很想烦恼？为什么？迄色产生了，它也会变成空，它会变成空。你今天你有这个肉身，你二十几岁、三十几岁是你年轻力壮的时候，等到你老了，你会逐渐衰老，有一天你会不见了。也会空。你出生的那一天就是色的开始展现，你没有那一天就是空的展现。所以有的东西会变成没有的东西。哦，你讲我去一间老屋厝足水，哦，我去几楼的内底，佮有电梯，哦，这温达达，这用了几啊地人，它也会空，
因为自然也会风化掉。后盖这个台中市大里区哪个都市计划，才刚要开了，伊嘛是搁拆掉去。想起你可能了一挂补偿金的钱呢，也会变成空。有的物件也无去，无的物件买搁起来。天下间有一种道理，它就是你没办法察觉它，但是它是在进行着。你本来没有跟我一样的白头发，我本来也不知道我有白头发。等到我白头发出来的时候，我才，哎呀，我头发都白了。其实它在白不是一天白的，它是慢慢在变白的。它是慢慢在变白的。现在是不是有一段时间没有下雨了，对不对？没有下雨了，它有一天它会再下雨。像过去是不是有一段时间夏天那有一段时间雨水很多，对不对？雨水很多之后，是又变成现在是不是有比较干旱？有雨的时候也会遇到没有雨的时候，没有雨的时候，降了一段时间之后，会雨水又会来。有的东西会变成没有，没有东西会变成有。天下间都是这种代志，或者无为常为。你的讲义猛听无为常为，它在进行着，你看不到而已。无条件自然界本来就安尼进行啊，有诶会变成无诶，无诶会阁变成有诶，有诶甲无诶中间，它是慢慢在转移，让你没办法察觉到。你的身体变坏，它也是慢慢在逐渐的改变，它不是一下子的，它是无为，哦，但是常为。天下间的道理就是安尼，无为常为，无为常为，唔是人去运较运作的哦，它自然就会这样。以前有这间正本书院这间无？无？干咩是唔是有正本书院？有，对不？政府书院有在动300年无？无一定，就讲有。我嘛敢讲伊动无1000年，因为这自然会风化。到时政府书院可能还阁起过，所以你看，它是不是在一直在运作的？政府书院这间讲堂里面，本来有这种装潢的地板吗？没有。有这个讲座吗？没有。将来呢？哎，现在是不是都有了？买的都有了，将来有一天正本书院因为读书计划或是什么让他改建到这些东西又会没有，对不对？所以从本来没有变成有，经过一些人又会变成没有，所以是不是一种自然就是在无为当中常为，无为常为，你没办法发现了。上面什么中卫区啦，什么啦吼，迄较早拢无人咧起厝个，到尾就人起厝啊。哦，都厝都一间一间起啊，起落去了，本来内底拢无家具啊，就去买家具，无遐拢无人住，到尾就人住，吼、哦，啊家具就买甲安尼啊就住，啊但是，可能过了几百年，迄、那个所在厝又搁拆掉去啊，又搁无去啊，又搁无去啊，啊所以呢，你讲世间的都代志是不是在无为中常为？无为中常为，所以。空色不异空，空不异色。我在讲什么？讲的是缘起法。刚才我们讲缘起法有没有？我再用一个比喻，你可能会听得更懂。有没有看到大海起风浪？起那个风浪，那个是什么？本来是平静的大海，是不是拢无浪花对吧？后来刮了风之后，有起浪的时候，那个浪就是色法。浪起来，啊浪不是一个哦，足侪浪，吼、哦，啊浪风浪无搁起的时候，浪是毋是搁落落变成平静的海面，对不对？所以浪是什么？色法，它是缘起法，也是色法。海水它就是它的本体嘛，迄、那个波浪的本体就是迄个海水，吼、哦、海水。你看，伊个浪起来先色嘛，对不？
啊，你看这个浪起来时，这个色，伊个本体的，因为这个讲到更深一点哦，就会讲到空性。空性在楞严经里面讲到如来藏性，都是所有的大本体本体哦。另外，你这个咱用海水同款，咱用海水来做迄个本体，本体就是空性。啊，这个浪起来时，这个就是色法，这就是缘起法。缘起法一定有缘灭，对不？风平浪就静啊，对不？啊，浪起来的时候，浪有离开水吗？水面吗？没有啊，它不可能浪全部都抛到空中，都可以很久都不掉了，它不会离开水面。所以这个色法有没有离开海面？有没有这个波浪有没有离开海面？没有。那个色不异空的异，你可以把它解释为离开的离。色缘起法没有离开空性的大本体，哦，海印起来的时阵，伊嘛看海印较悬，到尾伊嘛是一个落去海平面对无？跟海水个结做伙，所以它有离开海面吗？没有。色不离开空，色不异空就是色不离开空。那个空，我这么用比喻的哦，是要用让你更加容易了解。我用海印甲海水。海平面来去做一个比喻，因为这个空呢，就是讲咱的大本体迄个空性、如来藏性、大本体。你有这个缘起法，这是一个色法。你色法到尾也无异对无？但是色法不会离开空性，色不异空。啊，空呢嘛无离开色，空性就是这个大本体，它会产生什么？它会产生缘起法起来，本来无力，到尾有力，一百年以后阁无力，但是力未出世进前，力嘛是伫这个大本体这个空性内底，有力了后，大本体嘛无减去一角去，同款。但是等到力无去了后，你去倒位，你嘛阁回归这个大本体，色不异空，空不异色。很难哦，这个是很难的哦。好，时间到，我们是不是休息20分钟？哈、哦，让各位稍微脑筋去消化一下，好不好？好，谢谢。谢谢。我们呢、啊、非常感谢啊叶讲师呢，跟我讲的深入浅出了哈、哦。啊，现在我们休息20分钟哈、哦。啊，叶讲师，我们那个楼下摩托车哈。